哇，今天的天气好棒啊，下雨了，然后是阴天，特别凉快啊。我们去哪里？出去逛哦。去商场。逛商场，去看看商场有什么好玩的。看看我们小区啊，这个点儿没什么人。今天温度好低。那边感觉要下雨了。在路边上看到一个路边摊，卖活鱼的。哦，我的天哪，这个鱼头，看我的手，整条鱼有50斤重差不多，没有。甲鱼、牛蛙。这边好像也是一个夜市啊，那边是个城中村，这边好像还在拆迁。下大雨了，刚刚停好车就下雨了，还没有到商场，商场就在隔壁，在隔壁也过不去了。看那个还在冒雨，进来多一了，冒渴喽，还在冒雨跑啊！在一个叫老滇山寨的饭店躲雨，雨好大。哎呀，要下2个小时咋办？直接在他家吃晚饭了。就差100米就到商场了，那下雨过不去。刚才在那边看着人家卖鱼，耽误了1分钟啊，要不然就到了。下了雨，那个山上能采到那个野山菌啊。我们哪天、明天、后天看看有没有时间，开个车去玩一下。惠野生杂菌128块钱一份。这个是炝拌乳杆菌，是啥东西？这是什么民族的菜？这是哪个民族的菜？云南红河的。这个是哈尼族的餐厅，红河那边的特色菜。这，哎呀，我鞋湿了，水好多。哎呦，赶紧冲！就是这个商场很近的。啊，这个商场蛮大的哦。哎，从这走，那过不去。在淋雨，衣服淋湿了吧？没有，好的就是没事，待会儿啊，肯德基啊，小米的店也有，都有啊。哦，这里还有攀岩的。你要去玩吗？7岁的时候玩过。啊，现在还不敢玩。多少钱一次啊？40啊，还有负角度嘞。凉鞋大清仓，199、169。这个商场顶全是用玻璃做的哦，特别亮。哦，我儿子终于找到他想去的地方了，就是这里，抓娃娃，然后游戏城。看看，里边好多抓娃娃机啊！这个抓娃娃机好大呀，这怎么抓呀？哦，就用那个剪子把绳子剪断。这个大娃娃就是你的了，那么多1块的，来换币了，好多1块的哦。1块钱1个币，20块钱20个币，100块钱给130个币。2个币，这2个币玩一次，好难啊！歪了。哎呀，这个歪了，这个歪了。加紧！这个顶楼全是吃的，饭店。然后这旁边有一个国际影城，哇，电影院的人真多呀！
今天周末电影院人多哈。哇，这电影院好多人啊！啊，这有玩游戏的。这个是最近正在放的电影啊，一个是《扫毒3》，还有一个是《消失的她》，还有个王宝强导演的《八角笼中》，然后那个是啥？《碟中谍》。我儿子抓娃娃抓得一身汗。刚才在那个游戏厅里抓娃娃，完了到这个电影院，这个娃娃机又开始抓娃娃了还。哇，这个烧鹅饭，看这个烧鹅饭真不错，28块钱一份，这是潮汕的。现在商场里面没有什么可玩的哦，就吃吃饭看看电影，还有一份猪脚饭。哎，在泰国就天天吃猪脚饭，到这还吃猪脚饭，看来猪脚饭跟泰国的差不多啊。好了。对啊，在泰国80铢的话也能买到这么多。这个猪脚饭跟泰国的真的差不多，看看这边的猪脚饭好不好吃。果然是猪脚饭都差不多，一个味儿。看来是最爱猪脚饭啊！吃一下这个烧鸭怎么样？吃一下这个烧鸭怎么样？不错，还是烧鸭好吃。烧鹅。烧鹅。这个是我老婆点的酸菜鱼，看着也不错。没有主食吗？这个吃饭的地方是露天的，现在外面在下雨，然后你看没有这个伞的地方，它都是湿的。在这个伞下面吃饭，感觉还挺好。我们今天晚上看的电影叫《长安3万里》，是一部国产动画片。我看了预告片，那个动画片做的还真是挺好的啊！现在国内的动画片也做的很上档次的感觉。电影看完了，现在9点多，商场还没关门啊。动画片长安3万里哈，拍的挺好看的。我媳妇说不好看，但我觉得拍的还行。一堆抄的垒一块儿，拍的我都想去读诗了。滚蛋吧！